今天风很大，我不知道会不会把我这个帐篷掀翻，我用手撑一下。1点半，外面在刮狂风。现在不光刮风，还在下雨。刚才我把鞋拿进来了，我把那个帐篷给压了一下，不然的话快被吹飞了，衣服打湿了，我放在外面了。今天晚上真冷啊！它这儿走风，就是很大个口，这边也走风，它分内帐和外帐。外帐的话，它这边水泥地固定不了，今晚上面临着前所未有的挑战。不行，我把箱子也搬进来。好冷，先把棉衣穿上，然后再开这个。现在我一打开窗，这里它的风就巨大，巨大考验啊！这箱子太多水了，一下子把我床给打湿了，我不能再湿了，把它全部擦干。这东西一进来，我的房间就显得很拥挤。其他东西的死活我现在也管不了了，现在只能管这么多了。行李箱一进来，我的房间略显拥挤了，不过没事儿。现在我所有的东西都在帐篷里面了，任它外面风雨飘零，我在里面这个小世界里面安安全全的。我现在在这个小世界里面就是无敌的，嘿嘿。也不知道这雨要下多久。还好这里床上只湿了一片儿，我的长袖不仅湿了，都没有里面的衣服穿了。11点12了，我得起床开启我的今日若攒100块，明日方可入昆仑。兄弟们，我都不敢出去，外面感觉很冷，我裸睡就不想起床。给你们瞄一眼，悄悄的，我们一起看一下。悄悄的，外面湿湿的，有一股冷冽的寒风，还下着小雨。我不想去上班啊，但是今天单肯定很多，攒100块肯定比平时要容易些。到底要不要上班？我这儿有一个硬币，如果投硬币投到1，我就去上班；投到花，我就继续躺。
太明显了，咦，看样子必须得去上班了。穿个衣服再出来，兄弟们。兄弟，我感觉我买的衣服不够穿，这温度降的也太快了。我的东西都被淋湿了。我这个地面它是一个斜坡面，上面的水就会流到这个斜坡上，然后慢慢滑到这个帐篷底下面。我在这里绑了一个石头，在那个地方绑了石头，然后这个雨布这样牵着的，不然的话我的帐篷会被吹走。上面用绳子给压着，用木棍给压着，然后就没有被吹走。拿到了，王八蛋，不要拉屎！哈哈哈，有人在这里拉屎，笑死！这一个9公里，20块钱，好多吃的。我靠，迷了眼睛！肉夹馍，肥瘦肉夹馍，好吧。肥瘦的是吧？你吃这个手工馍还是吃这个脆皮馍？手撕还是脆脆？这个脆一点，焦一点；这个手工馍软一些。软一点，我吃软的。手工馍是吧？香菜、辣椒都要。你好。都要。肥瘦加茶。谢谢，谢谢。哇，嘿嘿，肉夹馍，哇，看着就很好吃的样子。肉夹馍，吃完我才送这个单子，真香啊！今天好冷啊，这个拿到手上好暖和，我都不想吃它了。我的车在这里。好的，给。第一口，兄弟们先吃。好扎实的料。这个夜市都是卖小吃的。哇，中间还加了辣椒，我爱吃辣椒。通话已转至语音留言，你尝试联系的用户无法接通，请在提示音后录。您的分机号。不接电话，不接电话算了，不接。请核对可口号，避免存错餐品。存餐完成，请及时通知用户取餐信息。
哎，你好，外卖到了，给你放外卖柜里面了啊。好的，好的。好，拜拜。回来了，兄弟们。今天出去的晚。已经8点，快9点了，回来也没赚到多少钱，但是破100了，今年的目标又达成了。给我冷的呀，我的脚都没知觉了。我先把雨裤脱了。到了冬天，穿的厚，在帐篷里面都不好脱衣服。今天这个温度降的真突然了，有点冷。我感觉最冷的是脚，主要是骑车吧，骑车它那个风一吹就很冷，手冻黑了。这个在这里好有安全感。累了直接睡觉，晚安兄弟们。